那今天我们就延续上礼拜的那个程式哦，但是我改了很多。那其实上礼拜我们本来说，做完那个数学的问题，然后做它的翻译，然后做算它的出题呀之类的，然后翻译之类的，然后最后要了解啊。然后我回去就做了这方面的事情。本来我是做了一版理解哦，可是其实理解没有办法做得很好，因为理解的问题实在是太难。那所以你能够理解小学数学问题那些句子是可以的，但是你要把它放大到更大的领域做理解是非常非常困难。那我本来就一直在想一个叫做八极语的语言。那就是用来人跟人聊天，但是是中国人跟外国人聊天的时候，我用中文，你用英文，但是我们可以聊，中间透过一个翻译程式，我们就可以聊。但这不是你随便写都可以聊得很好的那这需要经过一些训练和学习。那我一直没有给出这种很明确的范例。给，就是给一个很完整的、比较完整的范例来讲述这个东西哦。所以今天我就用这个程式来讲述，到底我现在做八极语是要干嘛？OK，好，那你现在看到的这边有一些范例，那其中前几个例子，是我们前2个礼拜。有谈到，约翰有5个苹果，给了玛丽3个苹果，请问他还剩几个苹果？那就 John have 5个 apple。你看"个"怎么翻？5个 apple，好吧？那老外看不看得懂？一开始会觉得很怪，一开始肯定会觉得很怪，但是呢，当他开始理解。原来中文里面的"个"是这个意思的时候，或者是他根本干脆忽略它，他就 five apple 就好，他一看到看不懂的字就把它跳掉。那这时候呢，他应该就知道 John have 5 apples。然后 give the Mary，为什么是 give the 呢？给了嘛，the 怎么翻成英文？没办法，这是虚词，这中文独有的虚词。同样的英文的 of，你怎么翻成中文？很难，你翻成什么都不对。OK，那我们写这一个程式目的，就是我最后有一个检核哦。你看我现在做测试程式哦，我在测试的时候，我安装了一个叫做 Mocha 的东西。这个 Mocha 是什么呢？各位写程式可能还没有写到这种东西上面，就是。单元测试、整合测试，你怎么做？OK，你写的程式往往就是跑出来结果正确啊就好了。但是问题是，你有没有办法有一个程式帮你自，就是测试的时候给你一个测试报告，然后当你有错的时候，它还可以做进一步的下一步动作。那 Mocha 这种就是。Node 上面的一个测试套件，那我们用这个的话，我们的程式只要写成它固定的格式，它会帮我们做出测试报告。你看，最后这边打一个勾，代表说这一关过。OK，中间我有输出了，但是大部分的 Mocha 的测试案例中间是不会输出的，我是故意输出给各位看。那你看这后面这个。打一个勾，代表测试通过。我这两个勾到底是在做什么呢？我这两个勾在做的事情是，我们现在中翻英嘛，对，中文翻成英文，那再把英文再翻成中文的时候，是不是跟原句一模一样？如果做到这件事情，那就打一个勾。好，那这有什么好处？就是你翻译是没有失真的。就说你翻译过去，再翻译回来是
不会 lose 掉任何讯息。OK， 但是事实上会有一点点差异，差异在哪里？差异在大小写。所以当我在 Mocha 检核的时候，我就不检核大小写，我只检核字词是不是一样，但是大小写不管。OK， 好，那所以我现在做了一个翻译系统，那完全就是巴吉语的翻译系统。然后呢，他说那只黑狗咬了一只白猫 ，let 只 black dot， 这个翻错了，应该是 dog， 我那个字典一定有错啊，字典里面可能打错了 ，black dog bite the one 只 white cat， OK， 啊，那这里就是那只黑狗咬了一只白猫。那接下来我就把上次我们不是把北风与太阳给丢到 Google 翻译嘛，然后结果翻出来就是惨不忍睹嘛，对不对？那我们不是把北风与太阳翻丢，我们是丢那个数学的。好，北风与太阳，待会我们丢丢看。我发现 Google 翻译翻出来也很怪。我们有翻过吧？哈 ，OK， 好。那这里我先写了。我后来就把北风与太阳先写一个中文版，那我英文版的我也翻，中文版我也翻。那这是北风与太阳的中文版是我写的。好，北风和太阳在争论谁比较强，此时刚好有一个旅人经过，北风对太阳说，那我们来比比看，能脱下旅人衣服的人就是强者。于是北风用力吹，但他吹得越用力，旅人就把外套拉得越紧，最后北风只好放弃了。接着太阳温暖的照耀着，旅人觉得好热，于是就把外套脱掉。北风不得不承认太阳赢了这场比赛。OK， 这就是原文。接下来呢，我们就把它翻译了。我现在还没有翻译的字典还没有做得很好，但是我们就稍微看一下。好，North wind and the sun 哦 ，at 这个和在这些我现在。那个字典里面没有见到，所以他就直接按原文出现。OK， 那 dispute who compares strong， who compares strong， 这个怪怪的，但是如果你仔细去想的话，应该是可以知道它的意思的，但是外国人可不可以我不知道，但是中国人应该是很容易知道 compares strong 比较强。那如果我们里面再加一个词义规则，就是说比较加一个动词的话，那就会翻成什么 ER？ 对，那就会变成 who stronger、哦、那就会好一点。那目前是这样、哦、目前我们翻到这样。那此时，此时为什么叫 now one 呢？因为 now 我们字典里面现在就是见现在。好，那我如果要一个。此时翻译成 now 的话， now 再翻译回去就变现在，就跟原本对不起来。所以呢，这时候我们必须要用 now one， 就不会冲到。也就是说，每一个字对应到另外一个语言的时候，它都是独一无二的。那这样子它再对回来的时候呢，也是可以对到原本那个字。OK， 所以我们会这样讲。那你看到 one 的时候，其实你就把它忽略掉。那如果使用 web 界面的话，就会更好一点，因为 web 界面基本上这个 one 就不会显示，但是呢，它会给你一个，就是游标移上去的时候，它会浮现那个说明。对对对，那你就知道说，原来这个 one 是指那个意思。OK， 那所以这个我们目前是这样来。来避免掉多对一或一对多的情况，最后一定变成一对一。Now just have one girl traveler pass by。那他说，此时正好有一个女人经过 pass by 经过。然后北风对太阳说 ，North wind to sun say， 对怎么翻哦？对一样，因为。to 是到啊，来啊之类的，所以很多个字它会，这个是第二个意思，对。To some say that we can learn 这个就怪怪的，we can 比比看，比比看
这怎么翻成中文了？翻成英文了？那这里对目前，如果比比看建成一个词的话，那就 compare 哦 ，compare one、compare two 之类的。但是目前比比看没有建成一个词，所以就变成 land land sea 哦，这很怪啊啊。Can took off, let traveler close the people 啊，这。第一就是的啊，那所以当我们一个字，如果对方看不懂中文的时候，就连那个中文的虚词都完全看不懂的了之类的这些虚词，他都完全看不懂啊，那就完全不显示中文，可是就显示汉语拼音。对，好，那第一就是他的汉语拼音，但他未来在界面上，他就可以自动显示。选择他就可以选择说，我到底是要看汉语拼音版的，还是我要看有中文字虚词版？他就可以在界面上去选择。那如果他可以看得懂的话，他就直接会看到的；如果他看不懂的这种东西，他就会看到汉语拼音版。OK， 好，那甚至他可以选择我那些虚词都消失。消失不是翻了之后没有，是翻了之后被隐藏掉。好，那它就消失。OK， 啊，那这个在网页上面才比较容易做，在命令列的这种文字界面不好做这种东西啊。好 ，OK， 所以这样子我们就翻出来这个北风与太阳的这个语句和文章啊。那来看到我们做的。哦、不得不你看 No 得 No 很怪，但是不得不的话如果建成一个词就 have to， 但是呢、have to 的话中间可能会用底线，就像我们现在是要求它有一些规则，这些规则我还没有写下来、哦、譬如说脱下英文是 take off 或、然后过去是 took off，take off 这种东西在阿吉语里面它必须要用底线连起来，它才知道说这是一个完整的词，否则的话你那个在解析的时候会有麻烦，所以就是当你要用这种语言写的时候，你要熟悉这种规则，不能有短语，不能说 take it off， take the clothes off，不行，一定要 take off the clothes， 而且 take 和 off 之间要有底线。OK， 好，那这是我们的例子啊，所以目前我做到这里，就建议各位试试看啊。那这个东西在哪里呢？我已经上传到社团了啊。社团的今天的第一个是一个压缩档，你把它抓下来。抓下来之后，它是一个 Node.js 的专案、哦、那你在用之前、哦、你在开始执行这个程式之前，你必须要做一件事情，就是这行指令，我做了sudo npm install gmocha。这个我应该会在这里才对。好，你必须要先安装 Mocha 这个单元测试的套件，然后你再打 Mocha， 这样子 在那个资料夹底下打 Mocha， 然后你就可以执行刚刚我的程式。那等你执行完之后，我们来讲解，顺便对照书里面的一些东西来讲解一下，当你做翻译的时候会需要处理什么事情。 OK， 好，那现在就请大家去试试看。